今天带萌新，萌新非要让我用千芝带他。行，看你想干嘛。换上千芝了，然后呢？嗯？你这是？哦，好一个知足常乐，这么喜欢知足。你的千芝呢？切出来让我看看。就这？那还不赶紧？什么喜欢的千芝？啊？啊？好好好，知音你太美是吧？那你看看我的玩偶，知道这叫什么吗？不，这叫一脸嫌弃。你再看看我这个叫什么？这叫没眼看。小萌新能有多可爱？刚刚带了个萌新，全程都在问我。嗯，我在你头上。别往上爬了，我下来了。跑太快了。好，那我慢点。果然雪山对萌新来说还是太难了吗？那我先带你进体地吧。好了，你体力应该清完了吧？还有多少？不行了，家人们，我要给你们看一下枫丹的人工智障，真的太可爱了。嗯，有点意思，略感疲惫。做些什么好呢？你还过牛？偶遇之物亦有风雅。抽到钟离一定要做的事，吃甜甜花酱鸡就可以变强。只要我们换上公益的绸棒，吃甜甜花酱鸡就能给大招充能，随时随地。用钟离叠高高，用钟离柱子把遗迹守卫顶起来。把狼王顶起来。嗯，用钟离躲猫猫，钟离柱子放在椅子上，然后钟离坐下藏在里面。大佬，你人在哪儿呢？力量似乎渐渐回来了，不多但有用。巨兽并蓄，钟离大人做这些是有什么深意呢？看好了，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惊喜连连。怎么样，帅不帅？坏了，完全不记得哪儿还有宝箱了。没了，我要去洗澡了。2000 years later， 我没有，我真的在洗澡。嗯，还好刚才不留下攻略。那继续，我给你变宝箱吧，跟我来。去响起你的掌声！还有吗？没了没了。哎，不是，你在干嘛？今天带萌新，感觉自己像个小丑。你好，需要帮忙吗？找宝箱？好嘞。两个人一起拿的？还真有。这萌新特意找需要两个人一起开的。
不会对我有什么企图吧？不用客气，再跟我走。你过来，站我旁边就可以出发了。等会儿呢？嗯，又进来了一个人。也是毛巾吗？需要我帮你捏脏一些吗？你干嘛去啊？啊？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今天遇到一个萌新，问他需要帮忙不？他说认识我，还让我坑坑他。不是吧？粉丝现在都有这癖好啦？我不坑萌新的，坑人的事儿我不干了。我带你去看个好东西吧。哇，看到没？这儿藏有很多小猫，我还能把它们弄水里。其实我们大家也没有认真工作呢。是不是很可爱？喜欢坑是吧？那就满足你。萌新，这是给我表演了个左脚踩右脚上天吗？今天和59级的萌新连接，他问了我一个问题，猿群里谁飞得最高？那肯定是伞兵啊。万一啊？我不信。来，你飞一个我看看。怎么做到的？我们可以用万叶在任意地点拾取风种子，然后传送到需要飞的地方，开捕风瓶，接捕风机起飞，使用捕风机再起飞，万叶开翼触发风种子再起飞，悬空过程还能开翼再起飞一次。好吧，我知道了，以后天空岛你来上吧。萌新是如何失去大佬的？今天带了个萌新，一进去就来了一句，这么主动，我喜欢。需要我干什么？打无相草？可以。怎么打不完呢？你别打了，你用火打他干嘛？帮我一起打，那你人还怪好嘞。你没有别的角色了吗？没粉球？好吧，还需要打什么吗？找宝箱？可以。我记得这个地方有个宝箱的，顺序是啥来着？嗯，刚才去冥想了一下，现在知道怎么踩了。你站在那不要动，让我一个人来。你干嘛？还真是热情的小萌新呢。今天带了个萌新，他问我会放电的小姐姐强不强？会放电的小姐姐是谁呀？哦，是丽莎呀。确实会放电，强不强的带你打个怪就知道了。怎么样，强吗？坏了，骗不住。其实丽莎不一定非得打伤害，她还有别的超能力，召唤彩虹。该电一电了，跟我来纯水这里溜一下，然后传送到任意位置，用丽莎长翼改变天气的机制，多按几次就可以召唤出彩虹啦。